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森然即将上市的新品波霸2旗舰版 App 控制面板介绍视频。作为森然新款手机声卡 ，App 也是波霸2旗舰版最为爆炸的升级功能。界面主要有调音台、均衡、混响、变声、电音5个调节区域。而调音台这里可以调节话筒、监听、伴奏、直播等相关音量，还可以进行降噪调节，可以根据个人需求来任意调节。均衡调节面板这里官方预设好了4种不同的模式可以进行选择，可以根据嗓音的不同选取不同的模式。旗舰版最大的突破便是添加了音效编辑功能，除了上面4种固定模式之外，还可以自行编辑均衡调节参数，制作成更适合自己的自定义音效。保存参数的方法是点击右上角另存为，我们也可以在底部云音效界面中选择各大用户调节好的音效，直接下载使用。混响调节面板中同样有4种固化音效可以选择，可以根据歌曲风格的不同来制定最适合自己的混响。功能编辑更加的人性化，也可以给直播和 K 歌带来更好的体验。接下来我们切换到电脑端的控制面板，双击在森然官方下载好的森然音频，便打开一个类似于手机 App 的界面。电脑控制面板和手机 App 功能基本一致，同样拥有音效选择、音量控制、语音效下载、特效控制与音效编辑几个功能。不同的是添加了录音功能，可以将我们录制好的歌声与伴奏进行回放。当调节完这里的音效之后，我们可以点击右上角的另存为，将我们编辑好的音效存储到自定义中，这样就可以方便以后直接选取我们调节好的音效了。森然波霸2代旗舰版将传统手机声卡的固化式音效突破升级至定制式音效，可谓是一场手机声卡的大革命。